蔡健雅老师的《达尔文》。我是没太怎么听过，因为我真的是个很少唱抒情歌也很少听抒情歌的人。之前四公基本上我的定位都是一个纯 rapper 吧，所以我很希望就是通过这样一个舞台来告诉大家我是一个歌手。达尔文这首歌其实不难，旋律是不难学，不难学啊，主要是情绪。对，那个组合唱一下 3, 4, and 1。我的青春也不是没伤痕，是明白爱是信仰的眼神。好，梓潼，我们先听一下，来 3, 4, 1。我的青春也不是没伤痕。好，这部分梓潼有问题，太甜了，再来一个。懂得永恒得要我们，你这样唱就是过苦，过苦了。懂得永恒，我平时唱的歌确实这种风格的要偏少，会有一些固有的习惯，有待去进化论，有待去进化。但是祖儿姐唱这种歌会比较，至少比我有岁月沉淀吧。